医院防护再升级，为了让医护人员有更好的防疫环境，群联电子以及鼎众公司特别在3月17号共同捐赠了3台专业医疗级的高阶超紫光灭菌机器人给新竹台大分院，要让环境消毒更有效率。紫外线的一个杀菌呢，对医院里面一些非常重要的区域呢，像手术室、开刀房呢，像加护病房呢，还有像内视镜室呢，还有像现在因为疫情所产生的所谓的专责病房，那里面都需要做到绝对的、相对的、完全的干净。那所以呢，在这次的捐赠里面呢，那借由机器人呢，可以让我们过去呢，那必须要使用人工去推这个紫外线的机器呢，那其实节省非常大的一个人工。同时因为机器人它是一个智慧型的机器人呢，所以它可以设定它所照射的区域，每天可以固定呢，将这个每一个区域呢，要达到绝对干净的一个时间，还有它需要移动的地方呢，都可以做一个非常完整的规划。有别于传统低功率的紫外线杀菌的产品，这台超紫光灭菌机器人能在5到10分钟内快速消灭抗药性细菌达99.99%以上，有效减少医护人员以及清洁人员直接接触病源而造成传染的可能。未来也希望串联起更多的企业一起筑起坚实的医疗防护网，将医院的感染控制做到最好。那目前呢，我们不但在台湾，我们在全世界事实上也卖了几百台，都在守护医院的开刀房、ICU， 在病人最危急跟 critical 的时候。那我们因为遇到了像群联、联电这么大的公司，他们的善心一起来推广这个产品，所以现在呢，我们希望就是在台湾的防疫的第一线，也就是我们的医院医疗院所，它绝对不能发生任何的这个群聚感染或爆发。所以我们现在希望就是继续的连接这些有善心的大企业，他们能够继续做他们的 CSR 等等的这些活动，我们一起把台湾所有的医院形成一个防护网，这是我们的愿望。疫情肆虐下，没有人是局外人，唯有全民的努力与投入才是让防疫成功的关键。台北新竹简淑琪采访报道。